针对大法官对立法院这款刑司法违宪的判决，立法院司法委员会今日邀请立法院的秘书长周万来去报告。周万来表示讲，释宪的结果对立法权有限制。国民党团的总调鲍坤基嘛指控讲，大法官已经真做是执政党的党抢，也毋过民进党团是认为那边无应该抹黑大法官。立法院这款刑事法修法，经过宪法法庭作出多数违宪判决了后，争议要持续咧拖。立法院司法甲法制委员会2邀请立法院秘书长周万来报告，去互知影批评是事实行长，认为立法院长韩国瑜嘛有责任。周万来讲，释宪的结果确实是限制立法权。撇开秘书长的角度了，那我的说明是认为这个并比较法庭里面大概可能过大的对于立法权的一个线索。民众党团总调吴国昌批评讲，国会无法度制衡行政权，行政官员伫立法院讲白贼，只要负政治责任，若以刑事责任来裁罚，就违宪。互总统赖清德变作是超级大总统。绝不屈服，绝不屈服。国民党团规帮人去到议场头前，表达对释宪案的不满。总调鲍坤基指控绿色大法官现处时变作是党抢，针对大法官认定立法院邀请总统各种报告并无约束力。鲍坤基讲，无欢迎赖总统去立法院，现在立样是针对立法程序合宪毋过有问题，反控拿白甲大法官做恶。因为有这15位不知廉耻的大法官，把台湾打回一个专制、一个皇帝统治、赖皇清零的登基典礼，没有让在司法法制委员会里面充分的讨论。那个时候连大题讨论也没有，连逐条讨论也没有，连到底这个条文要不要保留都由主席裁决，就是因为没有充分讨论，最后结果才会有这么多的违宪条文。针对国民党团无排除甲这个代志要去国际社会，民进党团反倒转来批评讲，家己唔遵守宪法，颠倒要向国际传达错误的信息，要求都要遵照释宪的结果，启动后续修法。记者综合报道。